好，所以刚刚我们看到的东西，你在 Node.js 里面都很容易，用这个互动式的环境去试一下。那我们可以在像这里哈，你这整个把它贴上去，整个贴上去，好，那它是可以执行的哈。那我又叫 myobj。OK，你会发现我买 OBJ 打上去之后，就是这个物件的全完整内容又跑出来啊。那你可以再做一些其他操作。所以待会我们这个看完之后，你可以直接用剪贴的方式就可以执行啊。那 if 跟 C 语言没两样哦，所以基本上不太需要讲哦。那不熟悉的同学，可能你看得懂这种语法，你了解 OK。那就可以了。好，再来 while 就是 while 某个条件。那如果是 while true 的话呢，就无穷回圈了，因为永远都会一直执行。那另外一个是 do while do while 至少会做一次，那 while 是不一定，while 可能一次都没做，while false 就一次都不会做，但 do while 呢会做至少一次。那 do while 的检查是在后面那 while 是在前面，这是它不一样的地方。再来 for 这一个语法，学过 C 的应该都不是问题那它是比较奇怪的写法，因为 C 发明这个东西，是很有历史的。那它是说 i 一开始我设成零然后每次都检查 i 是不是小于五。那如果没有小于五的话，我就 i 加一加就加一那所以它就会从零开始做，然后变一，再变二，再变三，再变四，然后到了变五的时候，因为五小于五是 false，所以就跳出来，五小于五不成立就跳出来好，那你也可以做 if 里面加测试比如说 if house 点 size 等于 b 或者 house 点 color 等于 blue 就做什么house 点 contents 等于 red 这个很大的蓝色房子呢，就是给熊住的。这个衣服写的，我是觉得很有趣的。好，再来呢，if color 等于 red 的 color，all color 等于 blue 如果颜色是红色或颜色是蓝色的话，就做什么事？好，再来 all 这个 all 这里叫 and 这两个这种符号叫 and 就是说，如果这个真的，而且另外一个也是真的，那我就做这个事情那如果是 all 就是说，只要有两个里面有一个真的，我就做这个事情。OK 那所以这个叫 all 那两个这个符号叫 and 来。再来的话呢，my function 这是我们定义一个函数，开始进入函数了函数这边各位要小心一点先不急着去写那个开根号的程式可能你这边要小心一点，因为这边真的就算你学过 C 语言也没用那个概念，一旦 JavaScript 进入函数之后，你一定要有一个调试的状况。那这个调试的状况，往往你如果没有人跟你讲，你就会误踩避雷，你会用 C 语言的那种想法去想，是错的。JavaScript 的函数非常弹性，非常 powerful，但是也有点诡异。那 C 语言其实也有点诡异的，比较典型的可能是像 Python，可能是比较经典，但是这种诡异都是有它附带强大的地方好，那 function my function thing 那就把 thing 呢 to uppercase 就转成大写。那这个 thing 应该是个字串，不然应该不会有 to uppercase 的函数好，那所以呢，我就 my function foo 那它就会把这个 foo 转成大写，变传回 foo 大写的 foo。那这都还很正常这是一个很正常的函数，那只是它的语法跟 C 语言有点不一样。C 语言每个东西都要写形态，
你会发现 JavaScript 里面每个东西都不用写形态啊，那 function 它就写个 function 啊，这个 thing 根本不用宣告形态，它到底是什么随便，反正执行了，如果它没有 to case 的话就会错。OK 啊，那接下来呢，这又奇怪了，function 可以传回什么呢？哦，这个function 传了一个字串回，那我function 可不可以传回一整个物件？可以，啊，所以我这个function 呢 ，return 一个什么？大括号代表什么？各位前面是不是有看过这个例子？一个物件就等大括号，然后里面放一些东西，对不对？好，那既然这样的话，那大括号里面放一些东西就是一个物件。好，是一个 dictionary， 是一个字典啊。那所以呢，我现在在这边传回一个大括号的一个 dictionary， 一个字典。这个字典里面有一个栏位叫 this is a， OK， 那它的词叫 object little， 所以呢，它就会传回这样一个物件，一个字典。好，那所以当你呼叫 my function 的时候，呼叫 my function。然后呢？诶，会等于 undefined。我想想看，为什么会是 semicolon？ 哦，抱歉，他这次告诉你一个很容易造成 bug 的状况，就是因为当你写 return 的时候，如果你后面换行的话，那它会自动帮你插了一个分号在上面。那插了一个分号，它这里其实就 return 的，这里根本就没有用。那 return 什么？因为你没有 return 值，所以是 undefined。OK， 这是个 bug 哦，所以 JavaScript 有一些这种奇怪的状况，你要小心。所以你如果真的要这样 return 呢，这个大括号写在上面，不要换它哦，否则的话会出 bug 啊。其他人的习惯，对，他不会阻止自己吗？不会，它会自动帮你插一个分号在这里面。这就是从前面继承下来，你看前面它不是说你有加分号和没加分号没差吗？那这种特性当然就继续用到这里，用到这里的结果就是你没有加分号，它就自动帮你加个分号。所以最好不要这样，就是说你还是习惯写分号会比较好。那不要乱换行，因为乱换行的话可能会导致它插分号。那我不乱换行，那我一旦要换行，那就是一定有个什么开头，哦，这样会比较好，不会产生 bug。好，接下来他说 my function ok 啊，这个 code will be called in 5 seconds time。 这到底在讲什么啊？他说 JavaScript 的 function 是一个 first class object， 也就是说它是第一级的物件形态。什么叫第一级的物件形态呢？它可以被指定成另外一个名称都可以的，啊，所以我这边不是定义了一个 my function 吗？现在我在定义是 my function 可以吗？答案是可以的。如果你在 C 语言这样写，它要告诉你重复定义的 JavaScript 不会，因为你在定义是 my function， 只不过是把 my function 这个变数给设定成另外一个词而已，是打掉重练，所以是没有关系的，啊，是没有关系的。好，那你 set timeout 这一个东西呢，是通常浏览器里面才会用的，哦，那它就是5000毫秒之后呢就会过期，过期会做什么事呢？过期就会呼叫一次这个函数。OK。那所以每五秒它就呼叫一次，每五秒它呼叫一次。OK， 好，这个是 set timeout 的这一个，这是网页函数的特性啊。那可能 node.js 有支援这个函数的，应该是有。那所以它就会这样子做。那你可以看到有一点奇特的哦，我现在可以把 my function 这样子写成一个函数在这里。事实上，JavaScript 既然它的函数就是一种基本形态的话，那我也可以直接写一个匿名函数，这就是个匿名函数 ，function 括号的匿名函数，它没有名字 ，OK， 然后里面你要写什么随便。那这一个函数呢，每5秒都会被呼叫一次。
那你会看到一个特性，就是说，那 Santa Maud 这种东西到底是做什么的？啊，因为这牵涉到，既然函数是第一级的形态，那所以像 Node.js 这种平台哦，它的设计有一个特性，就是它没有 thread， 不会跳绳，它没有 thread， 它没有 thread， 没有线程。好，那这个可能没有学过，那个视窗或网络的，没有听过我讲的人就搞不清楚是什么哈。它没有 thread， 所以应该是说它只有一个 thread， 比如说它的 process 里面不准分出其他 thread。那这会怎么样呢？这意思就是说它不能平行执行。那不能平行执行，那如果我希望说它到了这里，然后呢，做完某件事之后再通知我的话，那我应该怎么做？我要 callback function， 要回呼函数。所以你会看到在 Node.js 里面到处都用回呼函数，它用 callback 才是正常的。那它不会因为任何的输出路，它就 block， 它就停掉。那任何输出路它都不停，它都是用 callback， 等到你那个输出完成之后用 callback 来通知我。这是它设计的一个很奇特的哲学，这不是 JavaScript 才有的特性，但是 JavaScript 很常这样做。那 Node.js 这个平台呢，特别是这样做。那 Node.js 通常不是用来写一般的程式，但是我们会用它来写一般程式。可是 Node.js 我们用，就是它通常用来写什么？它通常用来写网站。你要写网站的那种互动程式的时候，现在 Node.js 越来越强大。那它为什么不要有 thread？ 因为有 thread 就要做 context switch， 就要做内容切换，内容切换很耗时间，行程切换很耗时间，对不对？ thread 切换也很耗时间，虽然比行程快一些，也是耗时间。那它没有 thread 的话，它用 callback， 在很多情况之下它比较快。就是重点 OK， 所以你看它有很多函数设计都是用 callback， 到最后你会发现它的程式写起来都不是传统的写法，不是传统的写法，就是说你会看到一堆for 啊 if 啊什么之类的，是有啦，是有 for， 但是它会是 function 里面再一个 function， function 里面再一个 function， function 里面再一个 function， 100层的 function 写下来。那当然这样写一定看不懂，不好看，可是它的特性是你这样写很容易，可是到最后这样写一开始是没什么问题，写大的话你会发现我程式一团乱。那这是它的特性之一，所以有很多人开始去帮它做出一些让它这样子写的时候程式不会乱的东西。那这个后续再说了，这个我们几乎用不到，因为我们都在命令列里面去处理。好，那所以呢，既然在命令列里面处理的话，就不太需要考虑到block 的时候我们还要再干嘛了。那种情况。好，抱歉哦，因为这一段真的我没有办法用比较简单的语言讲出来哦。因为它就是有点太高的技术难度。好，那接下来 if true，然后我可以宣告一个 var i 等于，所以它每一个大括号里面都可以再有 var， 这个 var 呢它的领域范围就只在这个大括号里面 OK。 好，那所以它是有领域范围的概念，有领域范围的概念，也就是说你只能在里面存取，你在外面去存取 v 这个 i 呢，就存取不到啊。
所以外面存取，对，外面写个 i 跟里面写个 i 都可以了。等等，它这里有一个，它这里有一个解释，存取不到吗？我们来试一下，或许存取得到，我们来试一下，来。抱歉，打错了。Ctrl C， 好吧，那就只能 Ctrl C。可以，它可以存取，外面居然还可以存取里面，这是我所意外的啊。他说 ，JavaScript 是有 function scope，function 有他们自己的领域，但是，哦。他说一般的 block 没有自己的领域，所以领域是属于 function 的，所以这一块没有自己的领域，是属于 function， 那因为它的外面没有 function， 所以是属于整个模组的，只有 function 才有领域，不是 function 没有领域， OK， 这一点是我误认、所以这边请各位要注意。好，所以现在接下来这个既然方寻找领域，那你外面就宣告个方寻，这样就有领域了。所以这个 temporary 等于5，这应该就外面就不能了，对。所以他现在宣告了一个方寻，然后 temporary 等于5，那因为这里呼叫 temporary， 就它的领域是在这个方寻里面，你就没办法存取。所以你可以试一下这一个。我看因为它有用到 Windows， 但是 Node.js 里面没有 Windows， 因为这个是写给浏览器用的，浏览器才有 Windows 这个概念，所以这一段就贴上来就不能执行了。那你如果把它贴到浏览器，所以它这个程式可能只有浏览器才能执行，不然你就要自己定一个 Windows。那当然也不是做不到，可以的。所以这个程式其实它测试的环境应该是浏览器。好，再来的话呢，来看一下，say hello 5 times， 就是说五次 hello， 然后第一次，你看它用，它这里有一个函数是 inner alert， 然后 say time out inner 5000毫秒，就会呼叫一次 inner，OK。那它就会 alert prompt。这个如果在浏览器执行，你会觉得很累。为什么？因为它会连续五次说 hello name。比如说 name 是 Johnson，hello Johnson。然后呢，你要把它按掉。然后再 hello Johnson， 你又要把它按掉。再 hello Johnson， 你又要把它按掉。它总共会做五次，所以会有点累。好，那为什么是五次呢？我想想看。目前这个程式我看不出来为什么是五次，因为只是五秒就会做一次啊。可是他没有说几次要跳出来。是 five seconds 不是 five times， 对，那 five seconds 没，那这个程式就不会出来。你如果执行下去的话，他就一直 hello 一直 hello， 那不得了。那这个程式最好不要执行，不然你就被迫要关浏览器。对，无特长。好 ，OK， 它是 say hello infinite time， 只是每 5 second 就会说一次哈。这才是你如果想恶搞别人，让他看你的浏览器到你这边的时候就当机的话，你可以这样子做。我记得之前有一次那个，菲律宾跟我们交火的，不是交火，就是菲律宾的那个什么，就是渔船事件，你知道？然后不是导致很多的那个。Anonymous 匿名者很气愤嘛，就去害他们的网站，然后就其中就有一个人，他就是用很土法炼钢的方式，就写了一个这样的网页。那你去看了那个网页之后，他就不断 refresh 去，然后去连接对方的网站，然后就瘫痪他。因为那如果有一万个人在看这个网页，那就一万次询问，对，他就会不止一万次，因为他每一个。网页里面它都会自我一直循环，就像这样子，而且每隔
你可能一秒 就做一次，或0.1秒就做一次，那他就会不断的发讯息去给对方的 server， 那对方的 server 就 DOS 啦，就是那个一直忙着应付这种请求，就没有办法正常运作了。OK， 好，那这个是 JavaScript 的一个技巧，但是应该说网页的一个技巧跟 JavaScript 不见得没有关系，但是是用 JavaScript 写的。好，再来的话呢，就跟物件更多跟物件有关的东西哦。那这里你就会发现哇 ，JavaScript 真是很奇特哦。跟 constructor 就建构函数跟 prototype 原型会有关系。我们先看一个，我们不是说大括号就是括一个物件嘛，对不对？好，括一个物件，那物件就是字典，对不对？物件就是字典。所以我说 OK， 那这个物件里面有一个叫买方。买 FUNC 买 function 的东西，它的内容就是一个函数，可以吧？对吧？因为函数不是次等公民嘛，函数是第一等的，所以我可以写买 value 然后零，可以吗？对，那我当然可以写买 function 然后 function， 对，可以的哈。好，那我就可以呼叫这个买方群，所以你这样写就创建了一个物件，而且是有函数的物件 ，OK 吗？这个反而对学过程式的人不能接受啊，因为对没学过的程式的人，可能反正我第一次学，他说这样我就这样。他这样好像把那个 VAR 省略了。哦，这里反而不能 VAR， 因为他这里所说的。宣告的买方群是属于物件的，你如果是宣告 VAR 变成是 local， 出了这个物件就看不到啊，但是你如果这样宣告的话，它是属于物件的，所以你在物件外还可以存取它，你可以存取买 OBJ 点买方群啊，如果你用 VAR 其实只有在里面可以存取，外面是不行。这个方群，这个方群，对，这个是成员Member， 物件的 Member，Object Member， 我们 Object 不是有 Member 和 Member Function， 这是 Object 的 Member Function， 只是因为它的 Function 是第一级的嘛，所以其实所谓 Member Function 就是 Member， 只是它的形态是 Function 的。这 Object 是 Function 的吗？这个 Object 不是 Function， 它是个物件。是里面有个 function 的意思吗？对，它是一个 object， 但是它里面有个 function。可是问题是，刚刚不是说只有 function 的那个才有办法说，就是外面存取不到。哎，对啊，所以这里没有啊，这里所以它外面存取得到。那 variable 跟 local 又有什么 ？var 啊？哎 ，var 跟这一种是不是？啊，你用 VAR 的话，提到 local， 你用 VAR 的话呢，它其实不会创造，就不会在物件里面创造一个 member。我这样子讲有点不是很容易，来，我想看怎么说，来，好。如果你用 VAR 像这样子 ，OK， 然后我说啊 ，OBJ 等于这个，然后呢，我这里 VAR I 等于五，对，但这是个区域变数，所以呢，我可以在这里面说 if I 等于什么什么什么 ，OK， 但是呢，我这边可不可以写 OBJ 点 I？ 不行，存取不到。啊，但是如果你这样写啊，如果我这样写，如果我这样写啊，不要加 VAR， 然后呢，这边用这样 I5， 那这里当然我不会去写程式啊，因为就是感觉比较像物件啊，其实也可以写程式啦，是没有问题的啊。但是这样子做的话呢，我外面可不可以写 OBJ 点 I？
可以。啊，这就是成员跟这种微量的差别。哦，我懂。好，一个是物件里面的变数，一个是物件里面的成员。对，但是其实能不能这样写，我觉得有点疑问，因为在function里面这样写是可以的，在 object 里面直接这样写可能不行，语法会错。这不就好像在那个物件里面？对，因为如果你是在 function 里面，你是在这样里面写，那应该 OK 的。但是你没有 function 的话，可能语法会错，对不对？所以根本就可能就不能这样子写。好，所以这里是要再小心一点。好，所以这是一个成员函数，了解吗？虽然差异你可以看到，它一个是两点，一个是等，有点差别，对。那再来你就可以看到 ，OK， 我可以呼叫这个 function， 因为既然它是一个 member function， 就呼叫了啊。好，那我可以宣告，也可以宣告内容嘛 ，my string 等于 hello world， my function 就是 return 这个 list 点 my string。这里就要请注意 list 到底是什么 ？list 就是指这个物件 ，list 就是指这个物件，所以 list 点 my string 就是指这个。OK。那可不可以只写 my string？ 不行，因为我们指的是 list 的 my string， 所以你如果只写 my string， 它存取不到。啊，一定要写 list 的 my string。好 ，OK。那所以你可以这样子呼叫，那你会发现它会把 hello world 传回来。那你也可以 ，OK。把另外一个函数再指定成那个物件的成员函数，然后再去呼叫，可以的，因为它的函数是第一级的。好，请要一直注意 JavaScript 的函数是第一级的这件事情，第一级的形态。好，接下来 OK， 我当然也可以定义一个函数，而且呢，你会看到，哎，这个定义方式看起来有点怪，但是我发现我到后来。写函数都会写成这样，我不会写成，我比较不会写成这个样子，我比较少写成这样子。用了 JavaScript 的时候，我的函数都变成写成这个样子，变成写成这个样子，有点差异了。差异在哪里？稍微给各位看一下，你有两种定义方式，对。啊，第一种是这个是比较奇怪的，比较正常的写法，传统我们应该是这样写 ，function， 传统正常的写法你应该会这样写，对不对？啊，那这里就写一样嘛，一模一样的，可是因为你可能在这里没有 list。外面定一个 my string、哦、那现在呢？我这样写可不可以、哦、这个就写 my string。我这样写可不可以？可以。这是什么意思呢？我宣告一个这个变数，宣告一个 my other function 这个变数，这个变数等于一个匿名函数，可以啊。这个变数就等于一个匿名函数，最后呼叫的时候两个都是一样这样呼叫的。都是这样呼叫的，这两个写法没有区别，是一样，可以听得懂我说的吗？好，好，所以既然它没有区别的话，那你要用这种写法，或用那种写法，由你决定。用这种写法比较属于那种变数指定的方式，啊，另外一种写法就是。属于函数定义的方式，但是其实两个是一样的。好，所以呢，你常常会看到 JavaScript 里面这样写，这是很正常的。好，然后再来呢，这个就更难，这个就东西就更难了。但是这也是 JavaScript， 等到你学的比较深入之后，你就会觉得，哎，它这样设计是有道理的。你看，这里是一个 another function。
选它是方选，它形态是一个方选，而且它有用到 list， 代表说它应该是一个物件，对不对？那我现在说 another function 点 call myobj， 它就是说我现在要去呼叫这个 myobj 里面的这一个 another function， 怪吗？然后呢，把这个差当参数传进去。其实做的事情，其实做的事情跟这个一样。好，他现在这样子做呢，其实跟是一样的。应该没有办法说完全一样的，但是基本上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这两个意思基本上是一样。我这样子呼叫 call， 也就是说我要在这个物件的领域底下去 call 这一个函数。好，那跟我在这个物件的领域底下去 call 这个函数，不是一样。就是同一个意思嘛，哦，那但是为什么要这样哦？因为它的函数是一个，可以是一个变数嘛，哦，但是这不代表说 myobj 里面一定要有 another function 这个 member， 不一定。但是我还是可以扣那个函数，因为我强制这样来扣。OK， 好，apply 也是类似，只是。一个呢，参数是可以 是一般形态，另外一个参数是个阵列，哦，那除此之外没有任何差别，哦，是个阵列的话你就可以把很多东西传进来，是参数不是个阵列的话呢，其实它可以点点点一直点下去，那这个就讲太多了。好，那我呼叫 mass 点 min 42627，那它会传为6 ，OK， 这没问题。那如果我呼叫 mass 点 min 这个呢，你会发现，因为它预期你的每一个物件都是数字，所以你把一个阵列传进去，根本就没有办法比较大小，所以它就传为 not a number， 因为它不应该是个阵列啊，它也不应该是个其他物件，它只能够是个数字啊。OK， 好，那但是呢，如果我呼叫 apply， 因为 apply 其实就是有括号版，就是说它参数是阵列版，那这样是 OK 的。但是如果呼叫 call 的话就不行。好 ，OK， 这有点奇怪。对，好，另外它来一个 bind， 嗯，这 bind 也是很神奇，它倒过来 bind， 就是说我现在呢要把这个函数绑在这个物件上面，然后我再去。变成另外一个新的变数，然后再去呼叫这个变数。OK， 哦，这是 bind， 怪怪的，对吧？啊，一定会觉得很怪。这里已经很深了，这里已经到了 JavaScript 很深的程度啊。那再来，我可以 product 等于一个函数，它有两个参数，然后 a 和 b， 我 return a 乘以 b， 这是可以的。OK。那但是呢，接下来就有这个 bind 的奇怪用途的，这个叫 query 呢 ？query 叫什么呢 ？query 说真的，这个字我不认识它。那它还衍生出一个特殊的名字叫 querying， 就是这种程式设计方式。什么程式设计方式呢？你看，我现在呢，先把 product 是一个什么 ？product 是个函数，对吧？这个函数。我先把 product 呢，这个先 bind 二 ，bind 二这个二会 bind 给谁呢？会 bind 给 a， 所以它会传回一个 a 是二，然后 b 未知的函数，好 ，a 是二 ，b 未知，然后呢，接下来因为它已经有了一个参数了，对吧？那我之后就只要再传一个参数给它就好，那它这一个 double 了。执行之后，它就会传为16，因为2816。
可以理解这种逻辑吗？这个叫 query， 可以让你参数一个一个慢慢传，不要一次用完。这叫 query， 这都是一个都一些 JavaScript 里面很奇怪的技巧了，因为从这边开始，这边开始都已经开始进入那个很独特奇怪的技巧了，所以各位在看 JavaScript 的时候，这边如果你真的看不懂，就算了，因为你写程式的时候最好不要乱用这种技巧，你乱用这种技巧，人家也不容易看懂，可是适当的时候你这样用，会有那种非常好的效果，人家本来很难做到，你又搞个败的就解决了，这样就会有非常好的效果。但是这都是神来之笔，这不要随便乱用，你如果不是必要的时候乱这样用的话，是我觉得不是好事。那我说个问题，它可以在里面办其他的函数吗？如果它的参数你把它当成函数用，比如说你这样，我举个例子，这里啊，我把这个解贴下来，我稍微改一下。我如果今天呢 A， 我不要用 A， 我用 F， 我用 F， 但是我呼叫的时候呢，我是这样的，可以啊，因为 F 也是个参数，而且这个参数可以是个函数啊，因为函数是第一级的，所以呢，我呼叫 F 这一个函数有什么不行？可以，所以当我这样做的时候，我这里传什么东西进去呢？我这里传。可以吗？可以，这是一个匿名函数。哇，匿名函数它会传回2，那呼叫 F 它就会传回2给我，2跟 B 相乘，那28就16，可以了。所以在 JavaScript 里面，你要习惯函数是第一级的，绝对不是次等公民。开始有点崩溃吧？我看有人好像感觉有点崩溃的样子。什么是第一级啊？就是它就跟基本的形态像函数、字串一样，你可以把它塞给一个变数，你可以任意把一个函数塞给一个变数，所以它是第一级。这样。好，那又下课了，所以我们好像这三堂课或许只能够把 JavaScript 先看完，那我们再休息一下，还是要休息。